南韩实况主企鹅妹在台湾的徒步环岛旅程，目前已经进展到高雄。不过就在途中要过马路时，竟发生这一幕。当时企鹅妹一手撑着伞，一手拿着手机直播，正穿越路口要过马路时，一辆货车要从她身后右转，司机摇下车窗对着企鹅妹大声呛，叫她好好过马路。企鹅妹当下先是露出皱眉表情，接着睁大眼睛回头看了一眼，但疑似因为没有听清楚对方说什么，没有做出其他反应。不过台湾被 CNN 评为行人地狱后，警方加强取缔各路口不停让行人的状况，这回企鹅妹过马路遭呛，再度让台湾的交通引发热